快看看吧，这7、8级的大风，我们大棚都已经刮倒了，塑料布都已经刮坏了，稻苗都已经露出来了，这1000多块钱瞬间就没了。前面这塑料布又刮坏了，这摁都摁不住啊！今天的大风力达到7、8级，这是今年刮的最大的一场风了。今天的任务就是保住我家的5个大棚。往那儿压，往那儿压！哎呀妈！见过这么大的风吗？也纳闷了哈，为啥每年平时的时候它不刮风，一到我们扣大棚的时候，这风就必须得来2场，太吓人了。还好我爸之前用这袋子灌的土压上了，要不然这整个大棚都完蛋了。前面那个大棚让我老公先给它往下摁一摁，然后北边那个大棚得去看一眼去，看看那边大棚啥样了。但那边那2个大棚是我家的，我家这大棚算是保住了。看看我们这一圈多少个大棚，这个大棚算是完了，这个是我老叔家的大棚。给带你们去看看，塑料布整个都刮坏了，然后现在用这个石头给它压上了，稻苗都已经这么晾上了，这是没招了。看看这塑料布，1000多块钱塑料布，这就算是废了，地毛都给刮飞了，你说这得多大的大风吧？之前麻烦的活现在全都派上用场了，看到没有？这嘎子一道一道的用这个铁丝绑的，还有下面这个1米高的这个地毛，都是压到这个土里边的，这个就不会被风吹开了。我们村子里边现在这个时候，所有人都得出来看看自己家的大棚，都不敢在屋坐着了。现在这时候，我们农村在屋里边做饭都不敢用那种大铁锅烧，因为用那个大铁锅烧，从那个炉子里边冒出来那个烟，万一它要是沾点那个火星，把别人家大棚点着了就完了，那就是真完了。现在都得用那个电锅做饭。一场大风把我们家的这个门都给刮坏了，铁都给刮开了。外边刮着7、8级的大风，我们在这个大棚里面听的声音更清楚。然后里边是风平浪静啊，你说我们风风火火的干活，其实就是为了保住这点小秧苗。农民这一年就指着你们出菜了，你们可得安安全全的呀。现在这小稻苗已经长出来一点点了，之前是稻籽儿，现在已经出了一点点这个苗了。现在是晚上的6点钟啊，估计一会儿那个风能消下去一点，也不知道今天能啥样。刮大风倒是不重要，主要是这大棚受不了啊，这里边种下的可是我们辛辛苦苦1年的希望啊。风都把那个全都给吹跑了，那个房盖这块塑料布，这不是钱呢，这是如果要是坏了，真是喝我们血了，真是。咱家这一块塑料布买花1000多块钱呢，是不是啊？妈，1200多，吓死了。这大风可算是消下去点了，现在没有那么大的风了，塑料布也都已经盖住了，终于可以回家了。